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吴国清，欢迎收看今日的《公视台语台》7月23下晡新闻。咱来关心几项上要紧的新闻事件。咱看到讲，竟然有人陪伴总统出国访问的时阵偷走私分，秘书甲国安局长昨暗请示，总统府的侍卫长嘛自请处分。昨日，香港电车站运人有不明人士出手拍参加游行的百姓，另外香港的局势紧张，一寡资金嘛约对台湾来。东京奥运搁一冬就要到了，奥运组织委员会向世界人消解，这回伫馆内服务的机器人，竟然有人趁陪伴总统出国访问，要偷走私9800条分，这阵的风波愈滚加愈严重。国安局批醒着局长昨暗请示，总统府的张职侍卫长嘛自请处分。检察官有约总统府的侍卫一行10名到案讯问，今日早起已经申请将这个姓吴的侍卫甲因的同事2个收押起来。那军嘛开记者会批评讲，国家安全的纪律哪通安尼生，全拢无顾。国安局私分的风波愈发展愈严重，总统府日暗真紧就同意国安局长批醒着请示，总统府侍卫长张杰嘛自请处分调职。除了携带的分品和海关人员全部查扣之外，检调嘛介入调查是毋是走私分品咧趁钱。面对案情愈练愈大，那赢再去举行记者会，批评国安纪律已经拢无去啊，要求总统府等单位要调查清楚，互社会交代。国安大漏洞，货进得来。香烟进得来，还有哪些货品已经进来了？假设这次进来的是枪炮、子弹，请问谁要负责？该负责的都要勇敢的来承担，但是我们也不乐见，在整个查办的过程就看到政治的一个影响跟操作。虽然批评咱赢政治操作，不过伫赢嘛是希望私分案会当调查清楚，以正视听。日前解漏专案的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再去要求华航卖下集包庇，爱找出涉案的海棠。总统已经震怒了，要求要彻查到底。华航到现在，到刚刚还在遮遮掩掩。官员做出不法情事，这一方面理当严查严办。专案除了政治效应发作之外，司法侦办方面，检方再起依照贪污、分手管理法定罪、入地5嫌等2名国安人员声押禁见，其他涉案的司机等8个人，以20万到50万无一定的金额交保。因为依照挺地走私条例，公务员包庇走私者，相当处无期徒刑。专案不排除向顶面发展，若是有必要，卖清查前2届出国访问，是不是嘛有类似走私的不法情形？记者综合报道。根据财政部关务署内面的人士透露讲，这回遭到这大条的走私，是因为都有人检举。那照应早各方陪伴总统、副总统出国这安全人员，伫咧海关要早什么日来，是咧提供免申报嘛免列册，因讲要照规定来，实在是也无地通好掠去。关务署强调讲，目前并无掌握到海关人员涉案，这批分品清点了后，全部送去海关司法仓库隔离。关务署配合检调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昨日伫咧香港新界一家车的运人元朗电车站，有迄个穿白衫的不明人士起脚动手，佮举棍啊出来喊，拍甲这反送中的百姓流血流地，互人看得真唔甘。针对这件代志，美国总统川普甲中国的外交部嘛拢有上界新的讲法。部分激进示威者，他们的有关的行为，已经触碰了一国两制原则的底线，绝对不能容忍。跟上所讲的激进示威者，就是咧讲反送中的香港民众，第2日包围中联办，喷菜佮弹鸡卵。中国外交部伫咧2日例行记者会，一开始并无替伫咧元朗车站去防暴力攻击的民众讲话，不过后来要求讲反对一切暴力的行为。讲这个时阵，阮上也重新强调，反对外部势力伫遐讲一寡543，因为台湾外交部表态支持香港民主，也起互批评。我只是想提醒岛内的某些人，不要动不动就出来蹭热点，就香港事务来说三道四，来体现自己的存在，来吸引外界的关注。他们这些小伎俩注定不会成功的。安
来美国方面针对香港示威者起哄攻击，美国总统川普日在白宫甲来访问的巴基斯坦总理伊姆兰汗举行会谈之前，有去向媒体问到伊的看法，不过一开始敢若无回答到问題。 Hong Kong and Chinese governments sort of looking the other way, allowing these peaceful protesters to be beaten. Have you seen any of that footage? Have you been briefed on any of that? Do you have any? Well, I have, and you know, I know President Xi. We're working on trade deals right now. We'll see what happens. 佮刷落的川普表示，伊了解香港的局势对习近平来讲非常重要。不過，伊認為習近平表現得真負責，因為會用講是習近平的管准之下，示威才有法度行到這陣。 You know, it's been relatively. I think it's been relatively nonviolent. Do you believe that protesters should be allowed to protest on the streets in Hong Kong as they? Well, they are. I mean, they are. I don't think China stopped them. China could stop them if they wanted. I think that again, I'm not involved in it very much, but I think President Xi of China has acted responsibly, very responsibly. 按6月份開始的香港反送中運動，即陣也未結束。不過，就在這個敏感的時陣，共軍方有一個官方微博去表示，日在離香港無偌遠的廣東省湛江市海粉場舉行反恐演習。法新社引述專家意見認為，這凸顯出有必要的時會派解放軍到香港鎮壓。中國環球時報也報道這場演習，不過無偌久報道甲微博攏去互去掉。記者綜合報道。 咱來看經濟部公布上新的統計是僑胞甲外國，佮有中國的資金來咱台灣投資數目的詳細。結果發現講頂半年香港的資金來台灣投資有3億4的美金，比較去年同這個時間增加定倍。經濟部是判斷講，這半年來香港的局勢有較緊張，一寡資金才會攏溢對台灣來。 香港修訂逃犯條例引起投資人的煩惱。經濟部公布上新的僑外資、中資來台灣以及核准台資去中國投資的統計，結果發現，頂半年港資來台灣投資的金額達到3億4千萬美金，比去年同期的1億1千萬美金大增加203%。香港人是很喜歡到台灣來，不管是投資或者是觀光啦，甚至移民，政策上也算是對香港有特別的一個比較好的待遇。經濟部表示，港資一直攏是咱國僑外投資前3大來源地，敢若較輸日本和南韓差不多。但是下半年港資來台灣投資成長的金額差不多，全年有機會改寫2014年5億9千萬美金的歷史新高。另外，受到美中貿易戰的影響，頂半年核准對中國投資的件數是282件，比去年同期大減少51%。這段時間核准中資來台灣的金額嘛，只敢若4747萬美金。 年減65.48%。中國大陸的一個投資環境已經沒有以前那樣子的一個利基比如說它在人事成本方面它在這個環保法規方面都已經慢慢的比較緊縮那這個會讓很多的台商覺得說在那邊的這個投資的動機不強，那再加上這個貿易戰的一個影響，我們看到現在很多企業是從這個中國大陸出走到其他地方。學者表示，目前台灣對中國出口已經是連續8烏。 表示台商對大陸出口的中間材、零組件、機器設備漸漸減少，進一步顯示在美中貿易戰的衝擊之下，影響到台商去中國投資的意願。記者綜合報道。在地上大條，咱來看高雄市長韓國瑜的手下，市政府一級的主管有變動。過去捌做過勞動部長的陳香文會去接任伊的副市長。人家問講，行政院長蘇貞昌攏咧批評。 講韓市長，你也唔掌握飲水詳細狀況，敢若會曉甲中央伸長手。伊是回答講，中央一直咧調我韓國瑜，這因這款心理才是應當着愛受人議論。一號早連續3個行程，高雄市長韓國瑜努力咧拼市政，嘛確定小內閣會頂當。副市長黃東偉要接掌着高雄港區土開公司，工課將會由前勞動部長陳雄文來接任，預計8月要上任。黃東偉副市長去土開，你怎麼訊息這麼快？真的嗎？對。 外宣這個改組除了副市長，閣有幾位首長，但是紅點名的副市長黃東偉講尊重市長的調度。初選勝利了後，韓國瑜對着國情問題，一向敢若簡單回應多謝。這個訪問着總統大選競選團隊的進度，同款無回答。雖然伊一向定調，市政就是伊的總統選舉政見，啊，毋過中央這個對於飲水的應變，卻是無介滿意。
不知轻重、不知头尾，没有掌握状况，就突然乱放炮，只懂得要钱，要钱也不照规定来，这都非常不该。独眼龙式的施政，看到民进党执政的县市长那只眼睛闭起来，看到国民党特别是韩国瑜这只眼睛张得大大的，动辄得咎，对高雄太不公平。面对苏贞昌的批评，韩国瑜讲这是政治碎烂，伊敢有伫咧专心拼市政，外界拢看会到，中央要故意甲伊打压嘛真明显。因为22号迄天台北嘛有真侪所在淹水，煞无看到中央派官员去视察，韩国瑜对着行政院的态度表示抗议，讲这是两套标准。讲中央无爱批评着台北积水，是因为惊了市长夸问题。记者王流婷、陈显坤高雄台北报道。有影台北市当下暴露时阵，大阵的雷公雨，嘛有影几落位拢去淹着。啊，人咧议论讲台北市长郭文铁，迄时阵啊，佮咧接受媒体的专访。郭文铁讲家己不管是拢有用手机啊，咧掌握灾情的变化。另外，台北市议员高嘉瑜讲，韩国瑜真正若面对讲郭文铁落去选总统者，一定会好康着。安尼郭市长，你敢袂变做历史的罪人呢？郭文铁又佮安怎样应？咱来听看卖。昨一场午后大雷雨造成台北市区本来的金华路段淹水，路人冒险撩水过去。但是伫这个重要的救灾应变时阵，台北市长郭文铁人煞伫咧接受媒体专访，引起外界批评的声音。你看我在专访的时候，我的手机都一直在响，我那个烂还在回答。所以烂啊，其实真正好的管理，你知道，它是制度，哦，不是首长一定要坐在那个什么应变中心。郭文铁强调，透过手机的消息随时掌握灾情。2020大选瓦近，郭文铁最近直直抢媒体见光度，搁积极下乡参访。高雄市长韩国瑜都大胆预测，郭文铁一定会参选2020总统。但是台北市议员高嘉瑜是讲，郭文铁若是参选抢走连赢的选票，和韩国瑜得力当选，郭文铁会变成历史罪人。都还没参选，在紧张什么？有时候选举应当是正面的选举，而不是说讨厌民进党跟害怕韩国瑜那这种。所以事实上我也知道的，政治动员最有效是恐惧跟仇恨嘛。但是我们不希望说2020是一种恐惧跟仇恨的这种比赛。2020总统大选，郭文铁和郭台铭的动向将会是拿到上大的变数。郭文铁讲，郭台铭出来会降低真侪人的焦虑，但是是不是主动和郭阵营联络合作？郭文铁表示讲，等伊返来台湾才讲。记者综合报道。生活的报备啊，咱来看台大儿童病院今年2月设备一台儿童的救护车，通过去外围接急症动静的幼囡仔转移回来。车顶有迄个行动式的超音波，佮有自由的碰碰，佮有保温箱啊，佮有监视心脏血压的机台，袂输敢若加护病房咧。到目前已经有去帮助到70个囡仔病人咯。医护人员准备鸡卵糕，庆祝吴小弟弟重新得到新生。在伫彰化拄满月，吴小弟弟出事10天，就因为面啊青笋笋，开喘袂过来，紧急送病院，确诊得到先天性心脏病。后来经由当地医师转介，由台大病院派遣移动式儿童救护车一路照护，并顺利接受开心手术，病情才稳定落来。第10天就是说喘不过气这样子。然后痰很多这样子啊，就是那时候凌晨就说有叫救护车，叫我们赶快过去。医方表示，移动式儿童救护车和破病囡仔伫转院外接时，应得到亲像交护病房同款的照护。车顶的设备包括行动式超音波、药物泵浦、移动式保温箱以及生命定向监视器等。医师强调，儿童急动症的个案虽然无济，不过一旦若是发病，随时可能危害到囡仔的生命，所以每一分每一秒拢是救援的关键。一定先要把这个小朋友能够稳定，他才能够转送。当你没办法稳定的时候，你在转送的途中是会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是，所以能不能赶快回来是决定一个，就是我们的路程；第二个是决定这个小朋友能不能很快速被我们稳定住。医方强调，转院外籍团队是由新生儿科、儿童动症加护科等医护人员组成，主要提供的对象有转诊需求的病童为主。依照无同款的病史，将医疗设备搬到救护车顶悬，互破病囡仔一上车等接受治疗。今年2月成立到即马，全台已经有70位破病囡仔受惠了。记者综合报道。
来讲，今年正月，行政院通过第3期的太空计划，未来10档按算要发展10粒卫星。这回国家实验研究院的太空中心嘛，有甲中科病院的医疗团队合作。合作啥？就是利用中科本地抗癌救患者的实验室，来试验伫咧太空的电子元件抗辐射效果啥款。有即款合作的对象吼，未来若要搁开发太空元件，就会较成本咯。算是先进抗癌治疗方式的一组治疗，毋但会当救患者的性命，即马佫变做台湾发展太空3期计划的主角之一。质子它本来它的用意是来做放射治疗的，就它的副作用很小。当这些不同成分的辐射打到我们的元件之后，第一，它会产生什么样的2次辐射？第二，它的效果是什么样子？这个一组治疗对癌症肿瘤的位会当精准的来打击，而且降低4颗胃啊正常组织的辐射伤害。目前用伫咧肺癌、脑癌等等的治疗领域，若是太空级的电子元件开发，必须要注意抗辐射的能力，因为太空环境当中有真侪辐射甲高能粒子。就伫咧卫星的色晶片面顶会出现无法度判断的电流，可能会造成系统无正常，所以需要伫地面通过拿像太空环境的试验。你在太空中的飞行啊，那一定会经过这些能量的辐射的这些区域，那这样会造成了整个系统的运作大乱。我们生产的电子的产品呢，会有医院来去做这个品质保证的。3期计划里面的所有这些呢，未来的卫星呢，全部都会是国内自行研发的，都会送到这边来验证。行政院今年1月份核定太空3期计划，预计10年发射10粒卫星。国研院太空中心甲中间医学团体签合作，预计2022年发射的福卫8号就会用这个技术。未来国内3项研究单位所发展的太空电子元件，嘛会利用这项平台来进行抗辐射的检验，会当减少太空元件的开发时间甲成本。记者综合报道。顶月这个月底，有8个文化大学、推广部的职员去学校临时通知讲，要解除聘请的契约，其中有7个拢有加入高等教育产业工会文化大学分部。这敢是学校伫咧打工会？因讲6月28迄天中昼，因做一个代志，就是发出文件，互全学校的员工调查讲对主管满意的程度。结果迄个补偿通知讲死透咯，毋则会再去引起到劳动部申请不当劳动行为的裁决，望讲要争取家己的工作权。劳动部尽速严办。伫咧文化大学推广部做10年的公关狄敬怡，伊嘛是高教工会文化大学分部的调解人，伊是一个干部，伫6月28中昼发问卷，调查全体员工对资方主管的满意度。想未到迄天下晡2点54分，伊甲副调解人拢收到停止劳动契约的通知书，去向西头路。我们利用午休的时间发送问卷，才发动2小时54分钟，我的信箱就飘进来一封。地尔静怡，很遗憾，我们要用劳基法11条第2项业务紧缩，停止你的劳动契约。工会指出，迄天总共有8个职员叫校方用业务减少做理由来西头路，毋过其中7个人拢是工会成员。狄敬怡质疑这是伫追杀工会，而且迄天下晡学校嘛有寄电子配合推广部的员工，讲工会违反告知法，违法做问卷调查，所以讲敢若有30封左右的问卷回函。工会认为讲这寡拢是恐吓，要打压工会的手段，所以再去前往劳动部申请不当劳动行为裁决。包括如果员工有挑拨离间，抱歉，受惩戒；如果他认定员工有制造是非，抱歉，受惩戒。不过结束之后，隔了一阵子，再寄存证信函，继续恐吓已经被他违法解雇的工会干部，行径铁证如山哦。他的案件内容，我们受理以后，委员会判断。工会讲的问题推广部资方主管，也就是教育长柯慧芳，手机关机无回应。工会指出，这个案件是台湾高教史上第一件学校想要甲工会处理掉的案例，已经对工会发展产生无好的影响。期待才决定会当裁判恢复因的工作权。记者综合报道。地方的放送头，咱先来看台东。台东原来有13粒本属的勘台场，13位内底已经7位拢填了，未来6档村呢嘛渐渐的满。另外因具体粪扫拢再出去外县市，拜托外县市咧替因收，因为空气污染啦、种种的原因啦，即马人已经无要甲因引咯。台东县的粪扫面对讲，都要家己处理。14档前因有起一粒焚化炉，
到底要开始运用无？台东县政府举办几多场公听会，不过到今反对的声音犹原还是未少。台东县兰屿伫岛的本所原定7月中会当车转去本岛处理，但是即马跳票了。兰屿本所囥台场对超过半冬的本所也是无法度处理。环保局表示，有若是离岛本所车袂出去，台东县专管的外运本所，因为高雄市大小分化了后的地区无法度送转去，加上分化路要修理，已经停收外县市的本所，台东县本所佫出现危机。年初发包的5000吨的5500吨的一个底章。已经用完了，我们第2次的这个发包的作业，现在在上面，在公告上去。台东县的本所对10当前开始外口外县市大修处理，但是一直被质疑。县内有一座起好14栋的公办民营本所分化厂，煞唔捌启用过，佫被逼用19亿外买转去。外界已经出现要求台东县爱自主处理本所启用分化厂的声音，所以环保局对开办5场启用分化厂公听会，头一场公听会就互民众质疑，台东县的本所已经分类，成功减量，甲逐工干那剩80栋左右。一旦启用分化厂，有可能变成外县市的代销中心，影响台东的环境。县政府应该要帮助我们去跟中央政府讲，说我们台东的这段努力，帮台湾垃圾处理找一个新的路线。还是很担心到最后是大家不要的东西送来台东上。环保局长表示，要求零本所处理是全世界各国的共同目标，但是目前也无一个可行的方法。台东县要伫危害上少的情形之下，争取环保署补助4.7亿，提升分化厂设备降低污染。不过目前是不是要启用分化炉，爱佫办4场公听会，由民意决定。记者综合报道。咱来讲台电即摆为着要将偏湖冬天的时阵用风力吹，落去发出来的电调度入来台湾岛，互相攻击。一冬外前已经有带一条海底的电缆线按口湖上落，结果电缆线要接对四湖的变电所的时阵，是会经过口湖遮的闹热所在中正路。咱即大家的民众就惊讲高压电无定影响人体健康咧，因嘛将台电的施工人员扶起来，要求讲在变更路线，换行拔抓。民众将不满大声化抗议，要求台电工作人员随停工，因为台电1年之前完成海底缆线伫口湖上翻，伫咧口湖乡总共8.8公里的缆线，即马敢若剩市区1.4公里还未完成。不过当地民众认为讲，这个高压的电磁波可能对人体有健康的疑虑，要求台电爱变更卡路。因为你这个方案，百姓嘛拢有甲恁建议，是毋是还佫有其他的方案？你嘛拢无一个结。拢无一结论。你们就一直要挖，只是说要试挖，你到底有专业无专业？你敢若讲要试挖，对一个工程是用试挖的。为着要让偏湖寒人有够热风电会当互台湾，两地会当互相调电来用。台电伫1年外进前就完成海底电缆对口湖乡上花，不过即马敢若剩上下尾的1.4公里还未完工。台电表示，这3天的气雾是因为地下的光线真济，爱乌开才会当看到实际的状况，乌了就会随吞吐转去，唔是要带电缆。我们刚才也跟各位民众相信有讲过，这不是施工，这是一个试挖的一个管线调查。过这个试挖之后，我们内部还会再进行一些评估，它的一些可行性，包括一些时程的这部分。台电表示，地下电缆的工程已经采取降低电磁场的技术，嘛有请第3核数机关进行模拟甲试验，会将大的深度增加到6公尺以上。目前台电会拍拼沟通，希望讲会当得到民众的支持，赶紧互台湾甲偏湖会当互相调电来用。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苗栗德南镇连续几多档拢总开800几万，完成一本德南镇志中收，其中正冠。这本1300几页，拢有送3万户的德南的店面。一本册定价500块呢。不过去年尾送出去了后，煞有发觉讲，真侪只民众可能用袂够的款，拢摕去当作歹纸袂显送。甲册掀开，德南镇志分做6卷，总共30本，其中正卷的部分就1300页，印3万本，分予全部店面。但是即马资源回收厂却收到真侪全新的镇志，上少50-60本，上侪几百本，业者感觉真拍算，就甲捡起来。几百本的吧？几百本了。嘿啊，叫员工给他挑起来啊。嘿啊，挑的都没什么地方放了，一本好几百块，当然这边当废纸卖。真的看得很可惜，因为一家就收了20本，然后
竹南差不多有10几间回收厂，你看我这个数量可能就不少了。民众看到嘛海头，顶级是应该真水，但是即马看册人少，嘛毋是大家人拢有兴趣。用一本要500块，做废纸卖煞无甲3块。可是都是没有人要看，因为现在的人都是没有要看这个啊。大概都是看网路，很贵。对啊。可是拿来这里真的是这边精细去制作，结果拿来这样卖，实在太浪费了。多少也有可以看啊。丁修德南定制分封吹叶开6年的时间，以灌输结果是地方技师真少看到的形式。去年完成了后，开始分给民众。今麦雪红提起资源回收，镇公所为着补救，呼吁民众会当送回去公所。不要的话我们再统一回收回来，看有要的人再来公所清理，这样应该会比较好了。规套的定制分给各公立机关甲单位。德南镇公所讲，发行德南定制总共开800多万，后一遍搁征收应该是20年了后，库存的册应该有够应付以后的需求。嘛，请民众珍惜这份记录在地重要历史的册。记者综合报道。过来，咱来讲南投国姓有农民发觉讲已经趴远的槟榔树，迄红加油树顶头有白色的刺毛胶仔虫，烦恼讲敢会害虫来作孽。经过直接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看过，正是讲是真罕见的一款野的细只虫，因为这款野对生活环境都无败害。专家嘛提醒农民讲，暂时先卖除药啊，互因自然去生炭。一群人伫咧加入树骹，那翕相、那讨论，因为伫咧树仔顶出现真侪白色的虫。经过特有生物保育中心确认，正是这种虫是加入野的幼虫。槟榔人讲喺非人喺嚟身上捕出，某一种都发现到有加入希望用有个拍，按多个虫一个手。它是白天的蛾类，而且晚上不太容易出现。那至于稀有的原因的话，是因为它是吃狼鱼，然后狼鱼在台湾其实是比较散生的。真侪加入野的幼虫就安尼飞来飞去，自本有农民烦恼，安尼影响着环境甲人，想要配合防治。不过保育中心人员表示，这种幼虫无毛，袂互人过敏。它那个身上其实不是毛，它那个身上是蜡粉，它白白的那个是蜡粉，然后那个蜡粉是不会造成过敏的，然后它其实也不太容易飘散。其实咧，植物都会因咧个狼鱼树都会因咧细叶的加入民众看到唔是惊慌，那无影响到因咧生活老去流起来通常草芽拢是伫咧暗时活动，所以伫咧日时出现的加入芽，就常常去互当作是红蝶。经过特有生物保育中心的解释，农民暂时袂喷药希望后代加入芽有机会转做美丽的蝴蝶。记者综合报道。每年7月24，东京奥运要起鼓。现主时，东京奥运组织委员会嘛向世界人消解，这回要点伫咧比赛的馆内出勤的机器人，来展现出日本因伫科技方面的实力。东京奥运吉祥物未来演员龙冉静吉出现的机会愈来愈多，不止为倒算一年相关活动奔走，也佫加了真侪功能，比如变成机器人版。东京奥运组委会正式对外介绍4款的机器人，到时阵将伫竞赛场地世界行动，将赛事资讯以影音传送出去。这款第3代人形机器人用模仿对方的手腿的动作，也佫会用叫人耍鱼。顶悬的摄影机用辨识表情，甲人对话，拍谱握手等真实的互動。人の生活の空間の中でも安全に動くで人をサポートするっていうところを狙っています。その先にはちょっといろんな使い方が考えれるんですけども、そこはちょっとまだ検討しているところです。日本真侪科技大厂其實也攏是奧運重量級的贊助商。過去日本高科技在全球名聲真懸，在競爭壓力之下，攏希望透過東京奧運舞台展現身段。東京奧運24號將正式進入倒算一年。組委會表示，目前固定地建設攏在規劃進度內，門票已經賣出314萬張，整體籌備進行順利。不過，東京奧運也唔是完全無發生過爭議，為承辦烏西標誌操別人以及場館公安秩序等建設帶影響到形象，也有去年同期的一動有人死亡。關份之下進行比賽防範等等，也是組委會愛面臨的考驗。記者綜合報道。
东京奥运搁一冬，日本当然嘛要顺这个机会来拼观光。不过有消息是讲，奥运比赛场迄家的饭店，即阵就已经无房间了。有的旅游的业者较够变巧，因也推出大型的游轮，要互人客坐船游赏光景，顺续去看奥运的比赛。东京奥运每年7月24开播，到时阵有真侪游客来到日本。按过目前所传出，有人抢到奥运的门票，决定无饭店房间进行。官方估计有欠14000个房间。等计划第期坐游轮来做旅馆。那卡手更较紧的旅行社业者，已经包有9000个房间的奢华游輪，會停止舉辦卡球賽甲野球賽橫濱港口。オリンピック期間中ということで、しかも観戦付きの資格ということでですね、この船に乗っているお客様はみんなオリンピックを楽しんでいただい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で、一体感などが生まれるんではないかというふうに考えています。业者锁定高端消费族群，拍算推出带游轮看奥运的行程，按过带一案并无俗，上无爱新台票2-3万块。按日本法令原本规定，饭店带房一定要有窗仔门。有关当局今年特别发布命令，温存无窗仔门的游轮舱房，伫大型活动期间做旅馆。官方甲计划替游轮旅馆开临时港口停靠站。有专家认为，未来举办国际大型活动，也需要按地责任时阵。像这款利用大型船只解決大問題，會變做正常的。各地で大型イベントなどが行われたときは、この機動性のある宿泊施設というのは非常に利便性が高いと思いますので、そういった活用方法なども考えられます。それから災害時のですね、一時宿泊施設なんかにも利用可能だというふうに考えています。不過，有研究報告指出，就算安排遊輪旅館，恐驚是無法解決奧運期間真濟大房需求。安怎做好地主，好接待觀光人潮？有關當局閣愛上腦筋。記者綜合報道。咱來看講，最近氣溫這麼懸，34、35度，動物收容所為着驚這貓仔狗仔去熱着，嘛特別用塑膠管底水結冰，降低溫度以外，嘛互這貓仔狗會當啉着冰水。这管会当搁捡起来，重新搁再用，简单省钱，方便又搁环保。台南生活动物的处动物之家因应政府因安乐死政策，内底收容的狗仔、猫仔愈来愈多，这动物被饲伫外口的工场。最近天气愈来愈热，防止掉沙是一项重要的工作。天气很热嘛，所以我们就是会把水装进保特瓶里面。那我们放进冷冻库冷冻之后，就是可以提供给狗狗们消暑用。那主要是因为怕它们中暑啊，然后可能会热衰竭的部分。狗仔看起来喘屁屁，感觉真热。生化动物的处置工研发出塑胶管仔冰的测量方法，简单嘛会当回收搁再使用，狗仔拢真介意。他们看到我们拿那个冰过去，就直接翻肚让我们放在肚子上面，因为太热了。塑胶管仔冰就是伫塑胶管仔内底滴水放伫冰箱，结冰了后放伫狗仔的水库仔内底，会当降温，互狗仔随时会当啉凉水。收容所人员要下班的时阵，搁摕转去冰箱冰，简单省钱又搁环保。收容所嘛提醒，若是发现狗仔活动力变歹、真喘的情形，都有可能是掉沙。爱帮因降温，也是送病院治疗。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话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两句话，互你做参考。解文说字，观众朋友，今仔日，就是咱新历的大暑。24节气内底的大暑拄好新历7月23，也无到7月24，所以国情今仔日6月暑天，甲你讲俗语，24节气照情理。一句俗语话讲，大暑若热无透，大水风太高。意思就是讲，本来大暑这段时间就是特别热的。讲到这，朋友你头拄也听国政啊讲一句讲，大暑拢固定新历7月23、24哦。过去24节气敢毋是照旧历咧行？无影，你若认真去甲对，真正对新历固定迄个前后，拢头1、2天伫咧抽屉尔。所以24节气过去咧制定，就是对太阳、对日头咧行的时阵，落去运转的，实在是对新历。有影6月暑天，遮尔热无透。过去俗语话，咱遮的先民就甲咱提醒讲，都爱热好透哦。你若热无透，大水风台会到。过来，愈来愈热，这站的过程，原来有一句俗语话，按4月讲起。
4月24这季是望种，4月望种雨，到5月雨还搁咧落，讲5月无大土，搁来到6月，有影就热，6月花小布，即落天热，即落型的，包含讲五谷啦、菜色啦，嘛是一项一项都爱食热天着时的，尤其水分你都要加补充呢。国政爱真甲你关心，讲到6月花小布，讲到6月的菜色，咱阁想到一句俗语话。过去人讲挂菜做当年菜，因为12月挂菜食起来都有迄支心。毋过6月挂菜，外口看起来嘛相像呢。毋则人一句话讲，6月挂菜皆有心。有影咧，热人蒸出来的挂菜内底都无迄支菜心。这咧比拼啥？这咧表示啥？咧表示讲，世间也有真侪人是喙炖皮啊，甲你烧管菜，无影有心啦。观众朋友讲到遮，你可能会想到讲，世间真侪无公平的代志。过去真侪俗语话，若毋是讲做恶做毒，骑马啊落空，无就讲好心好行无啥通穿。若毋是讲歹人帝王无，好人倒咧恶；若毋是讲恶人地势无，好人涂骹恶。即个话吼，咱互人听到感觉讲，敢讲世间无情理，敢讲世间无公道。事实啊，国政原来用一条四句联来甲你参考，劝人万项着做好，世间暂时来佚佗，做好做歹拢有报，天理昭昭毋是无。我也相信讲，真侪受委屈的人，照天理咧行，实实在在咧去做人，一定有一天会当得到公道才有影。讲到遮吼。咱毋是干那讲台湾咧热尔咧，连法国6月底都已经热到45度啊，热翕翕。毋但干那讲咱啦，连野生的动物原来热到破病、热死。法国南部有一间野生动物的病院，最近真侪动物来看病，就是因为伤过头热，拢安尼跣斗斗。咱来个看卖。法国南部城市拉豪克这间野生动物病院最近转变甲真无闲，一日就送入来几百只强要死去的鸟仔，工作人员紧饲因食药啊，原来这鸟仔拢是去热着。Actuellement, avec le démarrage de la canicule et depuis le démarrage de la canicule, on a accueilli quelquefois un jour 146 animaux, alors qu'on n'a jamais dépassé une centaine l'année dernière. 6月底，欧洲是烧忽忽，法国南部出现45度的历史上高温，唔那人记载袂调，野生动物也无法度承受，特别是鸟仔类出现大量死亡的现象。有一只鸳鸯，伊的胃体去风发现的时，已经含甲比条阿巴。Sans sous les toits, là où les jeunes martinets, les jeunes hirondelles, qui sont eux deux mangeurs de moustiques urbains par excellence, dont on a besoin de prendre soin. Et là, on les a vus sauter, tomber du ciel. 动物病院内面，这下鸭仔贴甲真悬，拢是鸟仔的病房。工作人员逐工拢爱饲因4解，就基本无用袂过来。除了大量的鸟仔需要照顾，病院也收容放饲仔囝。因的妈妈因为天气伤过热，无法度饲因，只好甲因送来食。受动物病院真好的照顾，这只鸳鸯已经好完全，总算用个被野放回去大自然。两个做志工的囡仔兄真欢喜用个参与这项任务。工作人员讲，若顺利，这鸳鸯一生用个飞几百万公里。记者综合报道。新闻的点心档，即阵啊网络有一款讲法讲，山野若有断点，乌一搭一搭，食着惊对身体有影响哦。台南的农业局这个单位特别出来澄清讲，山野若断点，迄就是断9分断好食。除非是讲这山野已经有臭酸啊，断点已经烂去啊，安尼咱就唔通食。山野有断点，食到会出问题。这几天流传的消息，互真侪民众唔知影到底有断点的山野敢会食之，这也对山野的市场造成影响。台南农业局、农改场等等，拢出面强调，山野有乌点代表长熟、长好食。乌点为什么？就是迄个芒果，迄个山野吼，已经咧正在成熟、上好食迄个时间，伊即个点才会造出来，迄个点才会造出来。即个果实你形成的过程内底，叫即个菌感染。基本上这款菌对人无影响。罗振中讲，山野有乌点是正常的现象，有少数的状况是山野歹去袂当食，民众会使鼻味来判断。若是这粒山野有酸味，乌点已经烂去，就表示已经歹去袂当食。至于讲伊有异味产生，就是讲伊内底已经过熟，然后发酵，
我只内底变较酸，迄个味的时候，好，咱就卖食。世界流传的错误消息影响山野市场，合作电农会理事长李茂昌真生气。因为就一点点啊污点，一个了出来晒对啊吼，甲人市长、人局长对啊吼，这几个月来为咱农民啊吼来付出的对啊，一家遮辛苦对啊，拢敢若讲对啊，拢白白的对啊。山野正常的灯点引起民众的疑虑，相关单位两遍出面澄清，希望民众了解要安怎判断，放心享受山野的滋味。记者综合报道。这站姜拄啊长大出，南投县政府原来邀请社区一寡阿姨啊、一寡妈来教这新住民的朋友，安怎样将这姜生起来，互因加有一项手路，啊嘛增加搁咱社区中间大家往来搁较密切。溪大卡桶社区妈妈当伫咧教新住民朋友生姜的撇步，为掺水、加盐，还有下醋，毋捌生过姜的新住民朋友是拢听甲非常认真。像腌制姜的话，日常生活上我的家庭上都需要啊，就学到这个都很好啊，一个经验啊，以后可以自己来做生意啊，很好啦。是来到这里还要认识他们啊。姜是民间乡重要的农作物，即阵当是采收的季节，新住民透过生活适应辅导班学生姜的撇步，未来社区妈妈也有搁较济无共的手艺要教因。多有这姜吼，就教因安怎用安尼啦，吼教因讲安怎迄个多食物保存啦，吼，嘛袂讲真迄个啦，真安怎废弃啦，吼过来嘛有菜头啦，嘛往来啦，吼。除了生姜，也有学做散文、学掠铃，加上健康讲座等等的课程，为期1个多月的时间。南投县政府甲当地协会合作，望互为无共国家来的新住民朋友，会用接触在地产业，互生活更加充实，也学到传统。希望教他们这个制作这个腌制姜，也是希望能够让他们的一个生活能够更务实。那透过这个制作呢，不只是习得一技之长，而且还可以做家庭的一个收入来源。南投县政府除了成立户籍，也成立新住民科，有专人来替因服务，也希望透过课程内容，让新住民了解因故乡也有台湾文化无共款的史，也良早适应伫台湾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过来，咱做伙来看一个屏东排湾族的画家阿赖，伊用一抓一抓乌白的线，画出排湾的百步啊、土管啊这内容，变做一幅一幅特殊的空中世界。阿赖是有脑性麻痹，不过伊用生命的热情突破体能的界限。伊毋但画图，也用伊排湾的话写出诗句。现主是屏东县政府已经替阿赖出作品集，嘛替伊举办展览，招世间人，咱做伙来看伊的苦心。用多变的线条来画百步蛇、土鹅，伫咧传统图腾中加入新的元素。这是排湾族艺术家阿赖曾英辉所创造的文画。伊毋但画图，嘛用排湾族语来写诗。伊讲，伊用谈恋爱的态度来创作，这10多年来作品出版成册。共这个时间，才成果把伫咧屏东县府展览。这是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另外一个期待。第一个梦就是开万展。看的话，第二个梦就是出这本书，第三个梦就该工作室。最感动的就是说，我可以把我们的语言从阿赖的诗集可以留下来。阿赖是太武乡武潭村人，为细汉就喜欢画图，也毋过因为脑性麻痹的关系，规个倒边身躯拢无力，画图的时阵嘛真歹提笔，甚至捌意志消沉。伊不断试验各种媒材，最后才找到有形的签字笔，用特殊的乌白线条建立家己的风格。可以让大家知道说你是这么的努力创作之外呢，也让大家知道说，其实在原住民地区有非常多的这样的艺术家，愿意透过他们的画笔，让所有的民众知道我们原住民的山川的美丽、文化的一个美好。休热期间，县府欢迎民众来到屏东来看阿赖的艺术世界，卖使为另外一个角度来认捌排湾族的文化。记者综合报道。过来，咱来看云林好尾安溪社区，里长特别安排这老人共餐的阿公阿嬷，带囡仔兄囡仔姐做伙来包水饺。原因就是要介绍讲社区内有里民特别出一本叫做水饺阿嬷的绘本，咱同齐来看卖。甲绘本一页一页掀开，向
向囡仔介绍内底的故事。云林虎尾的安溪社区，逐年休热拢会替社区的囡仔办夏令营活动。里长蔡条中将社区所出的绘本故事配合活动，希望这群囡仔更加体会长辈的想法。包水饺，咱做生意的故事呢，就写伫这本绘本。今年呢，就在长辈跟小朋友一起来包水饺，让我们这个温馨的时间呢，呈现给大家。阿公阿嬷教囡仔家己包水饺，虽然讲小朋友进前无包过，但是豆豆了解其中的秘诀，这个活动让大家拢感觉真趣味。哦，真趣味！哎，有。我改孙赶快，我都改孙赶快了，真的很好玩。恭喜爸，有没有开心？有，很开心。李柳伯的想法嘛，得到公所甲县府的支持，赞助经费和活动通办好顺时。希望讲透过咱这个老人甲囡仔因的共餐，会当互囡仔去体会到老时代伊的想法，嘛要互时代去看到、体会到囡仔的想法。做伙来促进这个祖孙共荣、甲经营共荣、祖孙共餐的这个天伦之乐。大家做伙包水饺，现包现煮来食。今日的中昼顿特别无共款，小朋友食甲真欢喜。阿公阿嬷嘛笑嗨嗨。记者综合报道。休热夏令营满满是，互囡仔来学台语当着时。台北有一个全面性营队内底拢讲台湾话夏令营，互囡仔来遮用台湾话讲故事、搬戏，连续已经办6档，当年报名都爆满，咱做伙来甲看卖。淡水站，假希玩，假希玩。小朋友做伙读念谣来学台语发音，对着音乐唱歌来练台语的声调。这是一个全台语的夏令营，台北囡仔台语夏令营，差不多140个小朋友要伫4天的时间内底，为基础的拼音、生活台语学到生态的知识。无共款，好就是有课本，无遮老师有足侪物仔，有广告，有唱歌，好拢无。伊囡仔喜欢是甲伊讲台语，毋过去学校以后都袂记哩，即马佫学转来，我就感觉真欢喜。这个夏令营打造全台语的环境，课程的设计和其他的台语课程无同，不管是广告、搬戏，也是凹纸，拢会使用台语来上课。老师表示，伫国小这个年纪小朋友要学语言是真紧，因所需要的只是一个台语的环境，互因哪学感觉哪趣味。这拢会当叫做因真好，会记忆4天的学习的中间，因做因讲台语的迄种惯习甲机会。总是我拢是用野经济的精神，野咧，伊当时要补的，咱知。少年教会开办台北囡仔台语夏令营已经第6档，各档拢超额加收学员。原本未晓讲台语的囡仔，学会晓听、会晓讲、会晓唱。上重要的是，伫遮学到的台语是会使早点去处理，伫咧生活当中应用的台语。记者尤怡珍台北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看下人类去到月球，今年拄啊好50档。印度头一只要飞去到月球的太空船，伫咧台湾时间7月22日下晡顺时起行，因也是全世界第4个登陆月球的国家哦。4, 3, 2, 1, 0。印度头一只登月太空船月球飞船2号，当地时间22日下晡2点43分，伫印度南部的达万太空中心成功发射。太空中心的科学家欢喜甲咱做伙。Today is a historical day for space and science and technology in India. I am extremely happy to announce that GSLV Mark III vehicle successfully injected Chandrayaan-2 in the defined orbit. 太空船升空的时阵，印度总理莫迪嘛伫咧办公室咧看，发射成功了后，随伫推特发文，讲月球飞船2号要开靠月球南极，是过去毋捌被开靠过的所在。这只太空船自本按算伫顶礼拜15发射，但是伫发射的前1点钟发现有状况，临时画停。即马发射成功，印度人拢真骄傲。भारत के लिए जितने भी भारतवासी के लिए गर्व का निमित्त समय है ये
क्योंकि कुछ सालों से हम इसके लिए इंतज़ार कर रहे थे और कुछ दिनों से पहले इसको लॉन्चिंग के लिए टाइम रखा गया था कुछ टेक्निकल प्रॉब्लम की वजह से थोड़ा सा टल गया लेकिन 今年是美国登月50周年，迄当阵的任务开差不多1000亿美金。印度这个所有设备拢是家己研发的，只敢若开要花1亿5000万美金。月球飞船2号按算上近9月初6，登陆伫月球南极，会派出探测车采集月球的矿物研究样本，确认月球表面是毋是有水。这个若是任务成功，印度会变成美国、苏联、中国了后第4个登陆月球的国家，嘛是头一个开考月球南极的国家。莫迪表示，下一个目标是要伫2022年将印度太空人送去太空。记者综合报道。人咧讲世间事无奇不有，看完印度，咱换来看欧洲北边的冰岛，因的物价是同欧洲上悬的。伫咧冰岛食一顿暗顿，就要开价新台票1500块。去外围到因遐观光的人客，拢感觉讲无啥会堪得。不过冰岛人家己惯势，因为因1月1日月金，差不多拢有甲新台票16万哦。每暗暝时间，凊彩加入去一间伫咧冰岛首都瑞克维克餐厅。总讲你无先做好功课，可能会去互菜单顶头的介绍惊一条，因为这平均食一顿暗顿就要43欧元左右，差不多新台币1500块。敢若是点一份非常普通的 cheese pizza， 人客啊，你就必须爱吟出2400冰岛 krona， 也就是超过新台币600块才有。就连最近这行出来的人到当地旅游的一个美国22岁大学生。也拢讲，当地开销实在伤过大，同款的物件，冰岛比美国贵买1倍。I definitely noticed an increase over what I'm used to, especially for like a burger and fries and such, and a beer, of course. That's a big price jump compared to what I'm used to. 根据欧洲统计局的数据显示，冰岛的消费者物价是排全欧洲上头前，比整个欧洲平均更较高的56%。若排伫咧后壁是瑞士、挪威甲丹麦。到底选择冰岛的物件拢袂甲贵松松。除了全国人口只有少少35万人，经济体规模无法度甲大国家比拼以外，高度依赖进口产品，甲对酒精饮品扣较悬的关税拢有关系。另外，冰岛 krona 伫咧2016年到2017年期间，货币变值有正大的变化，也造成当地物价大起。Overall, the broad picture is mostly the fluctuations in the krona, which is like the appreciation of the krona, leading Iceland to be the most expensive. 来这佚佗的游客可能会感觉抢头真红，不过冰岛本身予人的薪水也有生活的水准本地就真悬，当地人其实是有法度通好负担。冰岛官方统计局2018年的资料就显示，伫当地做在野工课的人，逐个月纳税进前收入的中位数632000冰岛 krona， 差不多新台币16万块。记者综合报道。大暑热无透，风台大水到。明仔载天气变化啥款？咱做伙来看各地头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31度，上悬35度。中部上低30度，上悬34度。南部上低26度，上悬34度。东部这边面上低25度，上悬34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晶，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